其实 News Digest, your best source for business information. broaden your horizon. And boost their career. 其实新闻频道，给我们30分钟，给您全世界。Hello， 大家好，我是深深，欢迎收听其实电台特别采访。说到特别采访啊，就不得不先和大家介绍一下本期的神秘嘉宾。他毕业于芝加哥大学，获得计算机博士和金融学硕士的学位，本科毕业于中国科技大学。他在结构化金融产品方面积累了很多职业经验，曾任职于科恩资产管理集团，协助发行管理了400亿美元的结构金融产品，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Structured Finance Product。他曾分别任职于纽约巴克莱银行和伦敦巴克莱银行，负责美国、欧洲以及亚洲市场的股票及指数产品的交易。而在加入 Barclay 之前呢，他也在骑士资本 Knight Capital Group 里面担任过 PM， 从事美国股市的交易策略研究与管理。这位神秘嘉宾呢，就是主要交易全球股票指数产品以及期货产品的德华资本的创始人以及首席投资执行官曹金先生。曹金先生您好，欢迎您来到我们的节目。相比在银行里做交易，自己出来单独开基金进行交易，这两者之间您觉得有什么区别呢？您又为什么选择了这条路呢？主持人好，其实当时自己出来做 fund 的这个 decision 呢，跟2个主要因素有关。一个是外部因素，就是当时投行呢是不太允许做自营交易的，所以在这个大环境背景下呢，包括当时的高盛的自营交易组啊，包括 PDT， 包括我们在 Ancon 在 Barclay 这个组呢，都是要么就 spin off， 要么就解散了，这是一个大环境。那么作为我个人来说呢，当时呢我是觉得自己在做 PM 也很长时间了，然后我又有一个非常好的团队，包括技术，包括别的 PM 都是很有经验。我对我们的 track record 以及对我们的研发能力，在这种各种市场环境下的盈利能力都是非常有信心的。那么每个 PM 呢都有一个自己做 fund 的梦想吧，我觉得那个时候就是 timing 啊什么都是非常好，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时机做来做。那么出于这2个目的呢，就当时就出来做了。在大机构或者大投行工作呢，其实就是说你是在整个生产线上的一小部分。那么银行或者机构已经给你提供了完备的 IT 系统以及各方面的 resource， 包括各种各样的 support。比如说你根本不需要考虑你的 funding rates， 根本不需要考虑你跟 exchange 接口等等。但是自己出来做呢，不管是从 business 方面、IT 方面、接口方面等等，整个生产线都是你自己要为自己负责。那这个压力是非常大的，当然成就感也是非常大的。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区别吧。原来如此，那您觉得您之前在银行中所积累的工作经验，对后期您在进行的基金交易来说，是否也起到了铺垫的作用呢？我觉得不一定是银行，但是要有自己的 solid track record， 就是说你自己首先问自己，你自己是不是 confident 自己出来做？因为出来做这个为什么说风险大呢？因为别人可以 trust 你1次，不会 trust 你第2次。你要是第1次收了 manage 别人的钱，然后比如说有1年输钱的话，那你再次融资的话可能就不太容易到了。然后包括以后你再找fund里 PM 的工作，别人也不一定会给你的，这难度是非常大的，因为大家都是看 track record。所以在这种时候呢，你要想一想，首先你自己是不是 ready， 就是从一个大的 trading group 出来，自己单干的 PM 呢，有50%是失败的。就哪怕大家都有全部的 source code， 全部的 trading idea， 自己的 strategy 出来，还是有很大的 chance 是失败的。原因是各种各样的，包括不同的 trading 平台啊 ，resource 的不一样啊，包括你自以为掌握所有的东西，但是其实有些 detail 不是那么清楚，做错了，等等等等，或者是你自己做这个心态不太好，等等等等，都是有很多种原因会导致失败。所以呢，我觉得现在一个人出来单干的非常少，都是一个 team 出来的。那这样呢，有很多个 strategy， 很多个 PM 呢能够互相互补一下，这样成功率会高一些。当然，这只是一个从做量化 trading 方面来着手。现在很多大家自己出来创业，那是一个 different story， 对吧？照您刚才的说法，从事基金行业的基金经理们的压力可真的是非常的大，感觉就像是高考一样，只许成功不许失败呢。也不能这么说，就是说，如果你有很长时间的 tracker， 比如说你连着10年挣钱，你有1年亏钱，别人还是可以接受的。但关键是就是说，
你每一次输钱不会把你 devalue， 对，完全是一个 threshold。但是如果你一共只有2年经验，输1年钱，那再找的话就不一定了。对对，而且是这样，你职位越高，你的 responsibility 越高。如果你只是一个大组里面的一个 researcher， 对不对？那如果你整个组输钱，其实对你的职业发展没有特别大的帮助，因为你做 research 的就是研发能力还是在那边，你总是能找到另外一份工作。但是如果你是这个组的 leading PM，那你输钱就没有任何 excuse， 就是对吧？所以这就是一个责任越大，就是职位越高，责任越大的一个反向选择吧。OK。那对于这些失败了的人，他们还能有什么别的工作选择吗？他们都去做什么了呢？他们就不能走 PM 这条路了，就是不太能管钱。当然处理别的工作可能还是能找到，包括加入别的 fund 做一些研究工作啊，做些 research 啊，有些人出去自己创业办别的公司啊，包括有些海归进国内的金融机构，因为他们毕竟这边的对金融产品比较熟悉嘛，所以只能走那些路了。但是 PM 这条路是一个不会给你第二次机会。据我们前期的调查显示，周围有很多朋友在就业初期都会选择在银行工作，但事实上我们知道，真正卖方和买方所做的事情呢，却相差甚远。对于这些想要在行业中获得长远发展的新手们，您认为他们可以通过怎样的方法来达成从卖方到买方的角色转换呢？从 sell side 整个转到 buy side， 就是如果你是 sell side 的做 trading， 就是比如说 match buy and sell 的话。Basically， 你是一个就是利用一个银行本身的平台和资源在做交易的一个东西。我的意思就是说，你的交易做得好还是不好，跟你银行本身的资源就是非常是相关的。然后这种职位的 mobility 是非常差的，就是你脱离这个平台，你下一个平台是不是能给你之前的平台相同甚至更好的一个资源，这是一个 question mark。所以说，很少见到 sell side 的这样 trader 自己出来单干，成立一个这样一个像 broker 一样的 firm， 是比较少的。sell side 转 buy side 呢，更多的是你在 sell side 做，比如说我不是从量化说，因为本身做量化，就比如说之前的 Night， 你做 client flow 里面的 alpha， 那么有些 idea 其实是可以用在 prop trading 的。所以说这方面的传输是比较 smooth 的。你一样是看数据，一个是看 client data， 然后另外一个是看exchange 的 data， 这两方面思想上面肯定是有相通的之处，那么这样转是比较 smooth 的，就是这样。但是你说纯粹的从 client 就是 take， 比如说你是 telephone trader， 打电话给客户那种传统的buy and sell 这传到buy side的话，我觉得这个就纯粹是看机会的。对，不一定是用到你的交易的技能，这相反是用到你比如说跟客户打交道能力啊，对产品的熟悉啊 ，review 啊。然后 transfer 一个去把它做一个 trader 或者是做一个 business related 的东西，是这样子的。我们知道，表现得越出色的量化基金对新人的门槛要求也就越高，简直就是非金牌选手不要。那像我这种所谓的非金牌选手，如果想踏入量化基金的大门，您认为应该在哪些方面上多加进修呢？没有那么多复杂的量化模型，我觉得。当然，你放的做大了，这些长期的、长线的可能会有些复杂的东西，但是你做中短线呢，我并不觉得会有那么多复杂、很需要很强的数理背景的知识。那为什么很多放的非军牌不要呢？其实就是一个供给关系吧，因为想申请这职位的人太多了，那你怎么样用第一步能把他们 filter 掉？那一开始就是学校出身，然后 GPA， 但名校该高 GPA 的人又高，那怎么办？又多怎么办？就上金牌，对不对？上金牌把绝大部分的求职者先过滤一遍，然后剩下的人，当然也不能否认，拿金牌的人至少基础功底扎实，应该都是比较扎实的，所以成功率相对来说高一点。但是对我个人来说，我并不觉得数理功底甚至拿金牌，对做交易有那么直接的联系。那我反而会是喜欢自己比较有 idea 的人。对，一方面你要是理解 quant trading 是怎么回事，理解那些模型，有足够的数理，但我觉得只要是本科毕业的，学习不太差的数理功底可能都够了。那我反而会学，就是第一做事要扎实，这是第一点，就是处理数据稍稍差一点的话，就会结果出现天差地别。然后这是第一个，就 data cleaning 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然后做 research 的细心和
这个 follow research 的原则是非常重要的。剩下的就是要有自己的 idea。因为我能教给你的东西都是有限的 ，eventually 不是希望你自己 generate 新的 idea 才能在这个市场之外的。而且对于我们来说已经是老一辈的教育了，那么市场不停的有新数据出来，市场也不停的在改变，而且在现在这种市场，它的改变速度是比以前快很多的。以前可能股票市场10年的行为都不会有太多变化，那现在每半年可能就会变一下。那这种情况下，你怎么能够快速的 adapt to the market？ 怎么能够快速的找出新的模型，找到甚至就是改进旧模型，找到旧模型失效的原因，这是非常重要的。对，但是呢，这反过来就是说，虽然有很多人想当quant trader，然后作为我们fund来说，也很难招到真正合适的人。所以说这两边的供给是有一些 mismatch。那为什么我们会很难找到呢？因为纯粹看面试啊、刷题啊等等的传统的面试方式，并不能 guarantee 就是你进来以后就是一个很好的 PM， 这中间是不是划等号的？那我到现在也没有找出一个什么样的人能够当一个好的 PM， 对不对？这个很难在几个小时的面试时间里就说你是，或者有什么样的背景就说是，这个本身就是一个试错的过程。那具体是就是说，假设你是一个刚毕业的，或者已经工作1-2年的，有很 solid 的数理背景的这样一个想做quant PM， 那有什么办法走上这个career呢？其实我觉得只有这一条路吧。一个是不停的充实你自己，投简历去给那些quant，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呢，因为现在网上的资料也很多，包括教你怎么做 strategy 啊，包括现在网上的平台有广投 PM 等等，就是一些 free 的量化交易的平台，你不妨可以自己做 research， 就你有过 research 经验和没有过还是有区别的。而且呢，如果你有些东西出来，自己开个小账户在那个 Interactive Broker 里面跑一跑啊，或者怎么样，还是会机会大很多。对，因为我自己带学生，就是我觉得最后带出来自己能做 strategy 是之前就花了很多精力自己做 research 的，他们只是缺那么临门一脚，毕竟不是科班出身和科班出身有很多知识的差，就 knowledge gap。只要我把这些 knowledge gap 补齐了，他们本身并不缺 passion， 本身并不缺 skill， 也不缺想法，那这样成功的概率会很多。但是如果你只是坐在那边说等着别人教你的话，那我觉得应该是不会有这么好事的，因为这是一个教你的东西，就是一个正经的东西，我教会你了，对不对？我 strategy 可能 profit 就减1半，甚至不 work 了，所以不会有人把一个 working strategy 教给你，除非你真正他让你进这个 team。然后即使进这 team， 可能离你真正知道 strategy 还要有几年的工作经历，对。几年啊？depend 你是不是够开心？对 ，depend 是哪个公司 ，depend 是哪个放的，因为每个放的这个 flow control 是不一样的。有些放的是 everything open， 像我知道以前 Goldman 的 top trade 他们是什么东西都 share 的，我 Citadel 可能也是这样子，包括 Two Sigma 可能也是大家都知道一些东西，但是有很多放的 flow control 非常难，包括我之前在巴菲的，包括 Nike 后来也是。就是有很多 secret code， junior 的话只能看见自己给了的一些东西，看不到别人的东西。这样看来，相比于以传统基金为主流的市场现状，市场上出现的量化基金还是偏少。对此，您有什么看法吗？刚才问题你说市场上的fundamental 居多，然后quant放的偏少，这是一个现实的状况。因为是 hedge fund 有2种放的比较难融资，一个是quant fund，一个是宏观的 macro fund。那个理由比较简单，宏观的 macro fund performance 太不稳定了，挣1年钱可以输1年钱，挣2年输1年，谁都不知道它什么时候好的。然后quant fund 呢，是因为投资人懂quant fund 的比较少，就一些纽约这边的 family office old money， 它quant fund 并不是他们投资范围，所以投quant fund 的资金库确实比较少。但是呢，你看一下这2年的 fund performance， 就是各种老手行、各种法人的更宏观的都会有它的大做大，包括去年下半年都 blow up， 比如有几家大方 blow up， 包括有几家输了很多钱，包括 Bill Ackman 对吧？大家就是这样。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随着金融市场的发展，我觉得当然这是我个人的一些 idea， 那些 fund 会 discretionary trade fund 根据 management 做 discretionary fund performance 会越来越volatile。
原因就是我刚才说的，因为是金融行为，整个人们交易的行为，包括金融市场运作，随着数据的爆炸是在不停的改变，每行每业都在因为数据的改变，包括金融也是。所以那些传统方面、传统经验做的一些模型呢，它准确率可能会越来越低。那肯定还是有做得好的，样本空间足够大的话，我们知道肯定会有方做得好。就像章鱼保罗为什么预测总是会成功？那可能有一万条章鱼在预测，对吧？就是它的调整，有可能另外一条什么章鱼这样说不定就是，这只是凭运气的一个过程。我没有说每个人都是配运气，但是我觉得有很大一部分的 fundamental fund 或者 discretionary fund in the future 会出现在市场波动情况下会出现亏钱甚至 blow up 的情况。但是我们能够看到一个好的 quant fund 在它的 strategy 够多的情况下，做 well diversified 的情况下，输钱的概率我觉得是比较小的。我是这么觉得的，对，只要你首先有几个前提啊，第一就是你 strategy 够多 well diversified 各种 strategy， 第二就是说你 size 不要太大，你 size 大的话，这个 return 必然会下降。你在这种 mid size 的 quant fund 不是 single strategy multi strategy， mid size 起码我觉得有50个 strategy 以上，那么它在任何市场条件下输钱的概率是比较小的，因为它还可以在欧洲啊，在亚洲这一块交易，地域上的多样化也可以比较。所以说，我觉得在未来的期间，quant fund 是会迎来一波比较大的发展。要说这个的另外一个背景就是说，因为之前说 investor 并不是很愿意投quant fund，因为实际上不懂。但是今年的趋势是有很多做quant fund的以前的 PM 啊或者 businessman 啊，会加入那些 family office 作为 investment manager 或者 investment advisor。那么这些 fund 呢也会慢慢的开始投quant fund，这是一个。另外呢，就是投quant fund比较小的一个原因就是quant fund 的收费比传统 fund 比较高。一个 micro fund 可能收1.5%的 management fee 或者15%的 performance fee 就可以了。但是作为quant fund来说，收30%也是很常见的，收4.5%、45%的 performance fee 也是很常见的。那么收费标准非常高，原因就很简单，我有个好的策略，我下不这么高，我能收你钱就很不错了，对不对？不然我拿自己钱跑就是。所以说，这也是一个就是quant fund的投资，好的quant fund的投资门槛还比较高的，对，包括我有看过锁定期有7年的quant fund也是有的，这简直就是一个就是说 PE fund或者 VC fund 不知道加入吧，quant fund 跟这已经差不多了。所以说优质的fund其实就是说投资门槛是非常高的，但这会吓走一部分投资人。对。OK。